就是这么的酷啊！大口呼吸，享受美好旅途，自由自在，一切我来做主。我也不想这么把你征服，没办法，职业就是这么的酷啊！早已不是现在迷途的梅花鹿，请你睁大迷人的眼睛看清楚。卑微一个是我送你的礼物，好姐就是这么的酷酷。